美国国会的美中经济与安全评估委员会在2024年度报告中指出，香港在国安法实施后，其金融中心地位持续恶化。报告还提到，香港被用作对俄罗斯、伊朗和朝鲜规避制裁的中转站，建议国会评估是否应将香港列为《爱国者法案》第311条下的重大洗钱关注地区。这份报告直接印证了郭文贵先生此前的爆料，现在的香港已沦为中共的洗钱之都。过去的香港是中国改革开放最重要的资金来源和动力，现在的香港俨然要成为西大陆14亿人民的鲜血的洗钱的圣地，它叫洗钱之都，专洗这些把血管插到老百姓肝上的这些盗国贼们的钱的之都。通过大湾区的一系列条例干啥呢？对外给钱合法化、正常化，把广东、澳门、香港变成自己骗外汇、对外洗钱的一个合法平台，把香港700万人、把澳门50万人、把广东、深圳上千万人绑在一起，将近2万亿的 GDP， 这就是共产党洗钱那个大石坑子。